新加坡确诊人数已经超过30000了，还成为了全球疫情指数最严重的国家。哦，新加坡原来人口也就才570万，好吧。去超市囤货的第 N 次，大家依旧都戴着口罩。之前抢破头皮的厕纸，现在居然供应充足。所以你说之前老外抢厕纸这个原理到底是什么？我真搞不懂。我的厕纸是真的用完了，那就拿一袋吧。因为不会做饭，所以还是多买点麦片吧。哎，居然看到了养乐多。不过有一点你们肯定是不知道的，只有在新加坡才能买到5种口味的养乐多，就连养乐多的瓶子也比国内的要大一点。哎，来一份来一份。你们看看，大家都保持了1米的社交距离，倒不是因为新加坡人素质有多高，而是最高将被罚款10000新币啊。在新加坡做人真的要小心谨慎，因为你可能做错点什么事情就要被罚款。进出超市都要扫码，这个扫码也是方便有事的话能够追踪你们。不得不说，新加坡的安全措施做得还是相当到位的。斯黛拉，我表示很安心。听说国内的小伙伴都已经复工开学了是吗？马上就要高考了吧，大家高考加油。